回忆一下当时在驾校考驾照的这个场景，可能一些画面还依然历历在目，因为当时的确是非常的辛苦啊，无论是这个酷暑还是严寒，每天早上去晚上回，不愿意错失每一分钟可以练车的机会。但是过关总是有一些过关率的，很多朋友就发现科目3最难过，但是科目3一旦第一次没过之后，但后边补考的这个过关率就会高出来很多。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有朋友就总结了以下这么几点原因。第一就是首先考试者因为第一次的科目3挂科之后心里会有更多这种压力，迫使自己更愿意去更多的练习，去这个尝试，所以说做了很大的一个准备。那第二点呢，就是考完第一次之后考生对考场已经有一种熟悉感，或者说已经是放下了很多的这个紧张，所以是第二次在参加补考的时候更加的从容，更加的淡定一些，发挥的也自然好一些。那第三点就是教练对学员的关注度也会更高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如果我们科目3第一次挂了之后后续我们还要再交一次补考费，除此之外跟着教练再次学习，要交纳一定的这个课时费用，所以说教练给予学员的这种关注度也会更多，因为第一次都没过，希望学员赶快第二次通过，因为毕竟教练也是有一些这个通过率的，谁不想让自己的学生通过自己脸上更有面子呢？所以也会给学员更多的指导和训练，这样的话以保证第二次争取是一次性通过。那以上就是网友给大家总结的，所以说一些考驾照朋友第一次科目3没有过，所以第二次的过关率就比较高的原因。那不知道您对这几个原因是否也认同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说说您自己的看法。本期的节目